大家看一下这个图形跟刚才比，就是这个6路卒本来是在3路，就是合击。那么在现在这个图形，冯方啊就有办法要赢下来啊。第一步啊，打一将啊，车5平4打将，黑棋没反手啊，将6平5，对吧？那么这个时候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肯定是帅6平5啊，我这个帅跟你这个将要在一条线，对不对？下一步我就可以剁这个卒啊。现在你走这边，我打一将剁这个卒啊，这个啊，黑棋啊，应该说只能走卒6平7吧，对不对？啊，只能走卒6平7。那么有的棋迷说走将5平4行不行啊？如果你走将5平4，我这边打一将啊，你将4平5。我车6退3把这个卒子吃掉了，是吧？这个显然是不行，对吧？啊，那么下到这个啊，帅6平5以后，黑棋不能走将啊，只能走卒6平7吧，对不对？这个大家应该能理解，否则的话他直接剁掉这个卒啊。黑棋啊，这个冯方应该怎么走啊？冯方应该再跟一步啊，把它做远了啊。车4平3啊，跟一步啊，做卒。你这个卒子肯定不能走卒7平6了吧？你卒7平6，我一打将啊，两边一将，随便抽一个两边的卒子啊，这个卒7平6就不敢走了吧，对不对？啊，大家看一下还能不能走卒7平6啊？啊，假如黑棋再走卒7平6，冯方就比较简单，打一将啊，不管你偏哪边都是一样啊。你偏这边，我这边打一将啊，这个将6平5啊，我车4退3啊，你偏这边我车6退3，对吧？这个就啊相对来讲就显得比较简单一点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这个卒子只能什么？卒7平8，哎，这个要点啊，这个是相当关键啊，把你这个卒子远离这个中卒啊。现在我都这两个卒里面捉一个就可以了吧，对吧？啊，现在我再来打一将啊，打一将。黑棋将5平6啊，肯定不能平这边，平这边一打将吃的吧？再打一将啊，将5平4啊，这个黑棋只能将6平5啊，这个是没有办法啊。那么下到这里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冯棋应该怎么走啊？冯棋剩下来的比较简单啊，可以走车4退3做卒。为什么？你这个卒子不敢吃我啊，我这个老是要拉住了，对不对？车4退3啊，先把这个卒子消灭，这个是比较简单一点，对不对？啊，当然啊，也可以走帅5平4啊，我们两种招法啊，都给大家分析一下看啊。下到这个盘面应该比较好赢啊。先看啊，车4退3抓卒啊，你这个没办法，只能是啊卒8进1，车4退1，卒8退1啊。这个时候啊，不要再去抓啊，抓当然也可以，是不是？这个时候可以考虑走一个帅5平4啊。黑棋如果是啊卒8平7，我这个时候再啊车4进4啊，我准备这样打一将，把这个卒子吃掉，是吧？你这个没棋可走啊，没棋可走，我再打一将，对吧？将5平4啊，我再帅4平5，下一步我一打将，我要把你这个卒子吃掉啊。你如果这个卒子控制我啊，卒7平6，我就车5平6打一将，对吧？将4进5，车6退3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不管你怎么打将，我这个老帅只要站到中间就可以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再卒5进1啊，我这个帅5平6啊，你这个冯方是肯定要胜利啊。所以说下到这里啊，这个车4退3是应该没问题啊，没问题啊。车4退3这个应该也是比较简单吧啊，可以直接赢棋啊。那么冯方也可以考虑啊，帅5平4啊，这个什么意思啊？大家知道了吧？我现在一打将就把这个卒子吃掉了吧啊。你黑棋现在两个卒都不敢走啊，只能走卒8平7吧，对吧？这个时候就简单了啊，打一将啊，
将五平四啊，我在率四平五啊。当你在这个靠拢的时候就来不赢了啊，这个已经来不赢了啊。将五平六打将啊，将四平五啊，车六退三，这样就吃掉一个啊，但是剩下的课题是还要把这两个吃掉啊，这个再演练一下啊。黑棋如果是将五进一，红棋车六进三啊，将五推一啊，这个应该难度就不大了啊。率五平六啊，这个黑棋没办法走啊，将五平六，红方啊打一将啊，车六平四啊，打将，将六平五啊，再打一将，这个一定要站到中路啊，将五平六啊，这个时候啊，从容的把老帅率六平五啊，这个黑棋就已经输掉了啊，已经没办法走了，对不对？将六进一，车五平四，将六平五，车四退三啊，这个接下来我们就不演变了啊。这个大家这个图形一定要记住啊，就是这个黑棋的这个卒子要对到这个塞啊，中卒要对到这个塞啊，这个是要点啊，这个也比较好记啊。那么我们再看一下那个三角形的啊，还有三角形的图形啊，我们再来摆一个三角形的卒子啊。